甲骨文的故事。殷商时代距离我们已经有3000多年了，但是我们却可以相信当时的历史，把它称为信史。这是什么道理呢？原来商朝有一种最特别的文字记录，在现代重新被发现，那就是甲骨文。甲骨文是什么东西？甲就是乌龟的甲板，骨就是牛的肩胛骨。甲骨文是刻在龟甲或牛骨上的文字。商朝的人为什么要在龟甲牛骨上刻写文字呢？原来商朝的人很迷信，很相信鬼神，平常做什么事情都得先问问鬼神才敢做。他们用龟甲牛骨求神问卜，然后把问题和答案刻写在上面以留下记录。甲骨文虽然在3000多年前就有了，但发现它却是80几年前的事。以前的人都把地里挖出来的龟甲牛骨称为龙骨，拿它当中药医治百病。一直到西元1899年，一个清朝的国子监祭酒，相当于现在的国立大学校长，名叫王懿荣，在北平达仁堂中药店买了龙骨治病，才发现龙骨上刻有很古老的文字。这些文字经过他和其他学者的研究，才知道是商朝的文字。殷商时代距离我们现在虽然很远了，但是自从发现了甲骨文后，对于商朝人民生活的情形，我们却可以知道得很清楚。另外，商朝历代帝王的名号，虽然古书上曾有记载，但对或不对则无法证明。甲骨文发现后，其中亦有商王的名号，两种资料一比，证明古书上所写的大致不错，对于我国古史的可靠性贡献很大。